本分局杨梅派出所于去年12月通讯软体中发现有兜售大麻之讯息，进而查获料钱，经过滤其交往及日常生活，向上溯源，进而查获黄贤种植大麻，并于种植现场查扣大麻活株170颗及自动化栽种设备约35项200余件。刨根溯源是警方对毒品的唯一目标。本分局将持续断绝毒品源头，以维护社会治安及国人身心健康。